从来没见过这么牛逼的男人。当雨里掺杂着碎冰时，阿克知道这是一种非常不好的信号。他现在必须要找到一个地方藏身，因为这里马上就要快速的降温了。此时，如果你所在的地区超过30度，就请在评论区吱个声。如果你所在的地区下雪了，千万别吱声，我怕羡慕你的人太多了。你就把左脚搭在右脚上，继续观看荒野建造吧。此时的他已经被困在西伯利亚森林2天了。正当阿克认为自己快要走出去的时候，一场冰雨的到来打乱了他所有的计划。此时下的雨里面掺杂着碎冰，这说明过不了多久温度就会快速的下降，然后随之而来的下着冰雪的大雪。经验丰富的阿克开始收集材料，决定就地建造一个可以抵御寒流的木头小屋。转眼间，雪花开始降落。阿克没有猜错，此时气温正在迅速的下降，而他也要加快建造速度了。如果在夜晚来临前庇护所没有建造好，那今夜将很难度过。这些30公分的原木被阿克严丝合缝地放进了2棵树中间，而他选择建造的地方被4棵大树围绕着。他只需把原木截成合适的大小，再像搭积木一样把木头放进2树之间，就能完成庇护所墙体的结构。也正是因为有这样好的条件，才能让他大大的缩减了建造庇护所的时间。再把不牢固的地方砸入木销，让原木牢固的顶在大树上，就算是10级大风，也完全不用担心墙体会被吹动。当搭建最后一面墙的时候，阿克把顶部留出来一些空间，他用斧头精准地测量好了尺寸，然后用锯子锯出来8块原木，他准备在这里留出来一个位置当做窗户。最后用一根20公分的原木压在上面，再砸下去，让整个墙体结构牢牢地挤压在树中间。接下来他找来了细一些的原木，在原木上面做出来了凹槽，让屋顶的木头可以完美的贴合在木墙上面。用麻绳把屋顶再次固定之后，接下来才是关键的操作。由于冬天的林子里没有特别大的树叶可以作为屋顶防雨，但阿克用原始的手法把枯树皮完整的扒了下来，然后用斧头按照同样的大小砍成了瓦片状。回到庇护所之后，他把大块的树皮平铺在屋顶上面，这是森林中最好的屋顶，不仅保温还能防潮。现在的温度比1小时前降低了很多，而阿克现在要去寻找森林中最保暖珍贵的材料。当他再次回到小屋的时候，雪已经帮他给小屋增加了一层屋顶。他把背包里面的苔藓全部都倒了出来，这绝对是森林中最好的填缝和保温的材料。阿克把柔软的苔藓塞入木头之间的缝隙中，当苔藓把木头的缝隙全部填满之后，小屋里面肯定不会吹进来一点寒风，这简直是太完美了。刚才剩下的木头也被阿克拿了回来，他用2根较长的原木平行放在地面上，在2侧做上卡槽，然后再把刚才没用完的小原木平铺在上面。铺好之后，他的豪华床铺就只差一个柔软的床垫了。他找来了雪松的枝叶放在床上，虽然这种树叶有味道，但好在干燥柔软，坐在上面阿克也觉得很舒服。接下来他在外面捡回来一些碎石，在屋里做了一个石灶。现在外面的气温很低，阿克在屋内升起了篝火。当篝火点燃，他把冰冷的手脚都靠在了火堆旁边，让血液充分循环。虽然此时外面天寒地冻，但是小屋内已经很暖和了。他今天的荒野晚餐是烤肉，肉上面只放一些藤椒面，然后就放在了炭火上烤制。简单的调味才能发挥出食物最本真的味道。肉在高温的炭火上被烤制的滋滋冒油。当屋内充满了烤肉香味的时候，阿克早就已经非常饿了。他把烤肉拿出来之后，直接就放进了嘴里。烫嘴的口感，加上还带着汁水的烤肉，让阿克得到了非常大的满足感。晚餐之后，他钻进了睡袋。虽然外面冰天雪地，但是小木屋里面非常温暖。疲惫的阿克在自己精心制作的木屋里面安心的入睡了。